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胡夫汽车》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581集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 Fast Action Battles，这个是 FAB 级啊，电影第二集的时候，Jolt 摇摆这个人物的快速变形组，会做快速变形组的 UP 主可能也不多了啊。那我的话呢，算是很有心的，想要把这个系列呢，尽量把它给收整齐。前一阵子在网络上呢，看到了一组，那是全新的，完全没有拆过的。这个版本，而且价格不贵，好像我记得买的时候台币600多块钱吧。尽管这个价格应该是当年它定价的2倍以上，对，它当年定价呢是 Deluxe 等级之下。那对比一下大小好了，这是现在的 Deluxe 等级，这是当年的 FAB 级啊，可以说玩具缩水的非常的多。但是 FAB 级啊，虽然说载具呢个头很大，但其实它大部分呢都是里头都是会比较偏空洞的了啊。因为它就是把变形给做一个简化啊，就是所谓的一个低龄化给小朋友玩的一个等级。那放到现在来看的话呢，它的变形确实也是比较简单，造型可能比较老、比较旧啊，可动也比较差。但是它的载具呢，一定都做得很大、很漂亮，甚至塑胶也是很坚硬的。各位可以看得到，它有非常好的滚动性，轮胎啊是打了，应该是有打铆钉吧，然后。看到没有？这里有铆钉，还有一个银色的一个轮框，那胎印也印得非常的好。那么可惜的就是它正前方的这个挡风玻璃啊，它没有跟后面这个是打成一致，是一个灰色的一个部分。那这里有一个切割分割的一个零件分割的一个线条，稍稍有点可惜。但是毕竟你要知道，这是一款比 Deluxe 等级还要在低一级定位的玩具。那它的车型已经是非常的完美，各位可以看得到了啊，该有的涂装通通都是有的。那后方的话呢，还有这个，对不对？应该是我不知道这是它的名字啊，Jolt 吗？是吧？然后方向灯啊、车尾灯通通都是有的。那包括它的后照镜全部都有。那可以欣赏完它一个非常漂亮的车型滚动性之外，我们就直接进入它的变形过程吧啊。它的变形过程的话呢，真的非常简单的啊，建议的话先把两侧给打开。车尾给打开之后呢，这里有个锁扣，记得把它给松开来。那么另外一侧呢也是有的，稍微松开一下，然后两腿呢就可以直接把它拉出来就可以了。拉出来之后，整个打到直，这片部件往下推，另外一侧也是一样的啊，拉出来，拉到这里，这里我顺势往下推了。那它的变形就是把这个两个部件，这个地方双动关节把它给搓下来，然后呢后面这块部件啊往后面推一下，推出一个角度就行了。那么它的变形已经算是完成了，那它这个手啊，踢一下哈，它的手啊，这是有个弹簧的。FABG 很多这种造型啊，很多这种设计，你要稍微往前卡住一下，它会有一个咬合住的感觉。OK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才是完成。你要把它固定在前面，就只能这样子了。那这个就是它一个机器人的一个形态。那你可能会觉得说这样子是不是很奇怪啊？对，它的手啊。你要松开一下啊，它就会，对啊，它自动弹会弹到后方去，啊，它没有办，除非你用这个作弊的方法把这个轮胎卡住，啊，不然的话呢，它是没有办法正常啊摆到一个比较 OK 的位置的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其实这款玩具还是比较扎实，后方当然是有点惨不忍睹啊，毕竟是一个啊低龄化的玩具，手的话，啊这个地方会弹跳，卡住就没有问题，它有一个啊触动机关，从这个地方。按下去之后会伸出一条鞭子，啊，另外一边的话呢，当然也是有的，两条鞭，这多厉害啊！然后上方的话呢，我以为这是什么可以发射武器子弹，但其实没有，它就是两片的造型而已。它的头啊，可以动是低头而已，它是因为变形的时候这个部件盖过来，那头要把它盖下去，那变成说它出现了一个后脑袋很长的一个造型。我觉得还蛮酷的，尽管好像跟它的一个原本的设定可能没有那么一个接近。那脚的可动其实只有根部这里可以动，而且这个球冠啊已经有点小松了，虽然是全新，但是拿出来掰没几下就已经快要松掉了。那脚掌也可以稍微动一下，这里有假轮胎的一个设计的一个造型。那我们的话呢，就习惯的话呢，如果说你要以人形态来摆放的话，这个鞭子的话呢太长了，都拖到地面了啊。这个果然有过人之处啊。那言而总之的话呢，总而言之的话呢，这个都是旧时代的老物了，而且，在当年这种玩具就真的就是标榜说啊，要给小朋友玩的低龄化的一个产品。那放到现在的话，把它当成是一个古董，
玩具来看待的话呢，也是别有一番风味。那这也是我入坑这么多年以来一直持续在网上只要搜到FAB 级的玩具的话呢，我都会尽量把它们给带回家。那就利用这一集呢，给各位做一个分享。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